市的明阳国际科技公司22号傍晚惊传爆炸意外，屏东第二分队消防员第一时间赶抵火场救援，而他们最后出勤的画面也曝光。22号傍晚5:34:07，7名消防员陆续上车。5:34:59，第一辆消防车开出。5:35:04，第二辆消防车紧接在后出发。从7人快步搭上消防车到出勤前往火场，共57秒。而这场严重意外也重挫了屏东二分队的士气，整个分队气氛低落。重返22号晚上，7人接获报案后，消防队员迅速着装的柜子前，里里外外散落着消防工作服、消防鞋、反光背心、拖鞋、手套，显示出勤时争分夺秒的匆忙，让队员们来不及放好自身的物品。这是去年11月屏东二分队在车库进行破坏器材军刀具训练，当时就由队员施宝祥担任教官，主要是确保消防员的自身安全，提升救灾效率，让救灾工作更顺利。当时可以看到赖俊如蹲在地上，教官施宝祥在解说，身高190公分的陈伯翰坐在地上很认真的在听。之前屏东二分队还去幼儿园教导小朋友各项防火防灾知识，可以看到施宝祥依旧担任教官，高人一等的陈伯翰认真的解说，以及追随舅舅脚步成为消防员的钟吉元认真的身影。如今屏东二分队7人剩3人，昔日打火时的患难情谊只能成追忆。 TVBS 新闻李伟华、陈向儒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